这就是为什么你需要查看你的群组聊天。冰箱补货的疯狂还没结束呢，准备好最后一次抢购你最喜欢的东西了吗？因为整个湾区都在问，我们把冷冻团购延长到5月25日了，但只剩下最后30个名额了。用葡式蛋挞 DIY 套装、麻辣台湾臭豆腐、法布甜的招牌柠檬蛋糕等等，把你的冰箱塞满吧。这周很忙？没问题，这些都是冷冻的，所以你随时都可以享用。可以在圣荷西、库比蒂诺、山景城或纽华克取货。已经下单了吗？你的订单已经确认了，还在犹豫吗？快找些朋友一起下单，不然就没了。订购链接在描述里。有问题吗？随时给我们发短讯，别再等了。名额没了，就真的没了。